发工资了。走，吃火锅。我分手了。走，吃火锅。我好郁闷。走，吃火锅。今儿心情好。走，吃火锅。好无聊啊。走，吃火锅。哎呀，我月经来了。走，吃火锅。老子明天不上班。走，吃火锅。我明天要上班。走，吃火锅。工资用完了，最后再吃一顿火锅。